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3月21号。昨天视频是利用国家战略层面来思考，有可能就是美国背后那一支财团的力量，希望让美元主动走下历史舞台，让这一个比特币上台。因为美元最大的债主无非就是中国大陆啊，中国大陆是持有美债接近1万亿，包括外汇的话也是储备了超过3万亿的美金。那不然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现在是由美国的官员已经是站出来，比特币让美国感到安全啊，或者是比特币未来有没有可能涨到100万美金？今天再利用这一个比特币减半的时间，也是在去年的时候，希望朋友们抄底，抄到现在，其实你尽量给我安心持有，一定要拿住啊。那我们可以看一下，20年5月份比特币产量减半，当时价格是涨到1万美金。它实际见底的时间是在1年多以前，这个位置是在3000美金。等到减半的时候，比特币已经涨了3倍。那我们可以观察一下，16年7月份比特币产量减半，这个位置价格是在600美金附近。它实际见底的时间是在1年多以前，也就是15年初，这个位置价格是在150美金。等到减半的时候，它比特币是涨了4倍。不过我们要思考一下，它在历史上每一次减半开始以后，它后面是又涨了多少？比如说16年到这个高位，它后面是又涨了接近30倍。所以昨天跟大家聊的那一个比特币在90天之内有没有可能涨到100万？我个人是觉得有那么一点可能性啊，或者是梦里其实什么都可以实现啊。至于现实的话，到底会不会实现，也是跟大家分享了。有那么多持有美债或者是持有美元外汇的国家，不单单只是中国，其实目前的价格如果以2万8去计算，也是有朋友计算了一下，涨到100万也就涨那么35倍左右啊。因为历史上比特币几次的位置我们可以看一下，比如说在这个位置啊，就是月线里面，在12年的11月份它产量减半，后面也是涨了超过100倍啊。就是它没减半之前也是提前1年多见底，这个位置是涨了多少？从低点到减半的时候，这边也是涨了接近4倍啊，所以也是不排除每一次经验，它在减半之前有可能会涨3到4倍，等到真正减半的时候，它这边是涨了100倍，然后15年的也是一样，这边是涨了4倍，等到真正减半的时候，它这边是又涨了30倍。但是这个19年的底部，我之前也是有跟大家讲过，如果你去看空间，它比历史上的哪一个牛市都是涨幅相对要少啊，整个牛市只有20倍。至于是什么原因，等下来跟大家分解啊，包括比特币目前短线的日线的一些技术形态，目前到底是在干嘛？有没有可能就是在等明天晚上美联储的利率决议？复盘之前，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 也可以我们邀请链接注册交易，或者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uss 社群，上面有程序交易的买卖信号。我们先来看一下盘面吧。盘面是很明显，就是最近是一直在缩量，那我有讲了几天，就是要指望缩量，它有这种大回调。我想跟大家讲的，趋势在的情况下，趋势是大于一切啊，它缩量也不一定就是有可能会跌，也有可能是说明主力在高度控盘。然后我们再观察一下，它现在整个价格在震荡的结构下，这一个 KD 指标已经没有形成背离了，它是直接来到这个80上方，进入一个强势的钝化区。所以我的观点是，不排除有可能主力是为了等待明天晚上2点的时候，美联储会公布利率决议。然后我个人的一个观点，有可能美联储是会降息啊，当然也不排除不加息，甚至再加息25个基点，其实都是大人说的算。大人说我想印2万亿就印2万亿，说我想加息就加息，一边是在向全市场说我要控通胀，一边又说我这边银行倒闭了，我又缺钱。其实如果再加息25个基点，就是自相矛盾啊。我的观点是，市场不一定会买账，因为目前趋势是明摆在这里，非常非常的强势。所以通过这一次银行倒闭事件，也是让很多散户认识到，原来银行也是会倒闭的，就是持有的纸币或者是货币根本就是不值钱的一个东西，它就是一张废纸啊。包括我长久以来的一个观点，就是这个市场有可能就是欧美背后的那个财团希望让比特币走上历史舞台，因为我估计未来的话，有可能就是美国要赖掉这一个美元的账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则报道，就是前白宫顾问他是表示，在该国保留加密货币是国家安全问题啊，所以也是跟大家讲，我们要站在对立面去思考，为什么大陆一直在封杀这个比特币？那大陆的对手方是谁？就是美国啊。
美国是希望让加密货币走上历史舞台啊，就类似昨天在推特上面跟大家分享的一些观点。比特币哪一个国家掌控的最多，未来就有操控全球货币的权利。所以一直也是跟朋友们讲，大国都是在偷买比特币，只是小国他敢明目张胆，比如说萨尔瓦多，大国肯定是不敢了，特别是大陆啊，或者是加币啊，或者是澳币啊，他如果一说我国家要采用这个比特币，如果真的全部用比特币的情况下，那自己国家的货币不就真的成了一张废纸？其实很多国家的法币就是一张废纸啊。它就如同上世纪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以后的布雷顿森林体系，英镑走下历史舞台，美国掌控全球大多数的环境，然后美元就是独霸了全球近1个世纪啊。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比特币短期的技术形态啊，它这个 KD 连这个低值现在也是已经站上80上法，只是短期没量的情况下，我估计有可能主力也是在等待明天晚上美联储到底是要不要降息，或者是周线，前面也是有跟大家讲，我们去观察一下，它也是事隔1年多，这一个 KD 指标这个低值都没有站上80上法。如果是站上80上法，我估计有可能最多整理个1-2周，有可能就是会继续进攻。然后我想再来跟大家聊一下，也就是这一个月线，我个人思考的一个国家战略的一个观点啊，是这样子啊。为什么19年到整个21年的顶部6万9，就是它3000涨到6万9，会涨的空间只涨了20倍。历史上比特币动不动都是涨，比如说100倍啊，或者是500-600倍。有些朋友是认为比特币价格达到一定程度的体量，它推升的市值要用更多的资金去推升，所以就是19年可能只涨了20倍的一个原因。但是我个人还有一个思路是这样子啊，就是有可能就是欧美的那个财团从19年制造的疫情的危机，它目的也是为了得到更多的比特币，或者是得到更多的优质资产，不光是在这个币圈，然后包括这一次压回来的话，比如说 FTX 交易所的事件，包括就前几天9天之前硅谷银行危机爆发，也是希望朋友们你一定要千金难买牛回头。然后它涨了20倍，我个人一个观点，有可能就是财团，它不一定在更早之前，比如说比特币涨了100倍，有先知先觉，有可能未来的话主导全球货币体系的就是这个比特币。前面的话它可能都没有介入这个市场，包括11年的话有可能也不是先知先觉，就觉得比特币未来肯定的话我们国家要掌控，就类似2战时候的环境。所以我的观点是，这整个19年我估计有可能就是有一些阴谋论在里面啊，包括这一次下降的一个形态，之前也是有跟大家讲过，整个比特币的月线它是很明显的一个下降楔形啊，这种就是主力压到一定程度，根本就不给多方的机会，或者是让空方感觉是非常的爽啊，但是压到一定的程度喷起来就是非常的刺激啊。所以现在不要在空方思维去对待这个比特币，包括昨天也是在推特上面跟大家分享的这么一个观点，你看它的月线历史上只要趋势突破，那这不就是明摆摆在这里嘛？每一次趋势突破，牛市就已经起来了。不要再去等有没有这种疫情的黑天鹅事件。历史上每一次月线只要趋势突破，就是很大的一波行情要来了。比如说这个15年、16年、17年的这整波行情也是涨了100多倍，所以还是相信比特币在1-2年之内，我估计有可能会看到100万美金啊。最后还是一样，可以订我们的 YouTube。